两家人的卫生间共用一个墙体，里面都有水管，墙面都出现了问题，甚至影响到对面2户人家。这到底是哪一家漏水呢？这是一个公寓的过道，房子大部分都是出租，而出租户就并没有在意这些问题。现在不光是过道湿润这么简单，楼下已经开始滴水了，造成的损失就要由楼上来承担。过道的右面这扇墙，墙体已经达到了湿度100%，到底是左边这一户还是右边这一户呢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两家人都出现了漏水情况？由于楼下投诉到了物管中心，于是物管工程部对两家人进行了压力检测。左边的这套房子已经出差几天没回家了，没办法，只能对右边这套房子进行了一个压力检测，发现热水管掉压，物业也不能做到精准定位到底是哪里坏，所以帅哥找到了我们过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自然水压现在是4.9公斤，我把冷热水断开，看表嘛，得降，热水得降，热水得降得快。冷水因为现在没关钟表，要关下钟表单测一下，顺便再测一下，把关死一点哈。不对哟，你叫冷水都掉压的嘛？该关了嘛？冷水都掉啊？冷水是不是哪儿漏明水哦？把马桶那些关一下来，脚法。咋个会冷水在漏啊？不可能同时漏啊！热水掉压，冷水也掉压，难道说他们家2根管子今天都漏水吗？我们现在对每一处的脚阀进行关闭，相对来说冷水测压比热水测压要麻烦一些，因为热水管道只在室内，而冷水管涉及到总表阀门。关闭了所有的阀门，我们再到压力表看一下，到底还在掉压吗？还在掉的嘛？这玩意儿嘛，你2根管都在漏，还在掉吗？你看嘛，5.5进了3.8还在掉，这个都是2斤几了，是不是哪儿还有水我们没关到啊？没得水龙头了。哇塞，2根管子都漏。你那个水龙头总闸那儿滴不滴水啊？哪一个？中间那个，现在新的好多让我换的，你看嘛，这跌，看嘛，就往下跌。哦，冷水应该是这个原因。他昨天给我搬烂了，昨天我也来给我换的。哦，这个掉压有可能是这个原因。最终找到冷水掉压的原因是这个总阀渗水。昨天他们打压的时候，这个阀门出现了问题，换了一个新的阀门，没想到新的阀门还是渗水。所以说打压也是一个细心的活儿，抽漏必须要把所有的漏点清除干净。现在基本上确定的是热水管漏，下一步上仪器。就这儿，帅哥，就这里头着了，这里头头子坏了，肯定这个头子2种可能，第一种可能是自身没焊接好这里头，还有一种可能是不是你上次测的时候，你当时换这个头子没有？有可能是早期哪个师傅换这个时候修的太过密了，头子里面没固定好，这个摇坏点了，就一直漏。这个现在也取不掉，也要摇的。我建议你去，对，换个整体的，分体效果不好，容易那个。我把那儿切了，我先把漏根给打出来，你先看到。这又是一个很常见的管件与管子焊接不到位，造成漏水。就这个滴水量，1天1盆水肯定是没问题的。我们拆下来看看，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从这个横切面的伤口来看，你们猜一下，这个到底是温度没掌握好，还是手法的问题？像这种深度在10公分左右，常规的工具肯定是没办法焊接的。不知道你们用的什么方法？像这种精准定位巴掌大小修复，不知道各位还有什么高招？本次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 ，Goodbye。